各位好，我基督专业，欢迎收看基督专业 DIY 教学。好，那我们现在要小声一点。那我们今天主题就是这个哦，这个冷气静电滤网，不用打，就是冷气滤网。好，然后这是 3M 的，然后这个规格是这个 BNW F30 的，对不对？328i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是把右边驾驶座门打开。我们 BNW 系列就是要先开右边的驾驶座的门啊，副驾驶座的门。那冷气滤网的话，就是在手套箱的下面哦，有两颗螺丝，等一下我们会拆起来给大家看。那里面又在两颗，那我们开始吧。好，各位好，那就是在这个地方啊，我们就往下看，往下看这边，大家看到这个灯，要不要我来打？这里哦，有一个10号的哈，我把它拆下来。另外一边。前面，那 OK 了。那我们这就可以拿下来，这怎么拿？从这里啊，从这里啊，这个嘞，真的假的？真的，要有卡榫。有嘞，小一点。我打工。来。然后拆下来就是这样。真的是很不专业哦。然后你看这里，这个插座原本要接着的。哪里？上次这个点烟器的插座没有接，那应该有一条线，有个接头。那它刚怎么会打火？可能不知道哎。啊，那条线在哪里？有看到吗？没有吗？我看了。它就直接下来了。啊，在这里啊。啊，我看到了。这个要接上去啊。这个要接上去、啊。那个插头才会有电。好，那我们这个接头要拔掉。拔掉了，这个接头拔掉了，然后我们这个就可以走了。先放后面。好，那我们十字吗？我觉得不是十字，你摸摸看，看起来像星星。这边有一颗螺丝啊，可以吗？星星，让我们等你。星星的扳手来了，就这样。你知道几号？没有，看那个大小就感觉是这个。这个几号我也不知道啊。那么厉害。另外一边呢，在这里哈。这个哈。这种星星的好讨厌哦。那这怎么拿下来？这什么东西？这什么垃圾？我把它抽出来。不是，先那吊着就好。然后里面白色那块就是空滤。我靠！我刚刚这个角度看不到。抽出来。这怎么抽？这就是往下拉，可以吗？哦。有吗？有。哦，好脏哦，看就这样，真的是没有洗啊。应该没换的，看一下，好脏。我觉得还好，还好，还是插回去。这里的、啊，有灰尘啊，有灰尘，点点的、啊。这还没有到，不过还可以用，可以用。反正拆都拆了，就换吧。换吧。按那个，这个就留下来，下次可以用。实验的好像更好。实验的更好。对啊，还有静电滤网。啊，那你这算是升级啊！哦，来，属于你。还是买个 hip hop 的。买个 hip hop 的。好，就冷气就是空气清新机，这个质感比较软一点。比较一下。来，你看。我打灯。来，你打灯。
这个比较硬一点，那这个摸起来这个比较软一点，有没有？好吧，拆开了。这有静电的。这比较软，那这比较硬，有没有？那这个比较大叶，这个比较小叶。反面的，这个两面一样。一样，长一样。这两面不一样。这两面不一样。好 ，OK。那就是刚刚这样子上去的嘛。好，先折弯，要先折。这好难折哦，啊，先这样吧。来，我们再折怎么塞的？就顺进去啊。哎，这真的很难拆耶！这工钱我要收的话，肯定收个2000的。没有。我觉得车主自己塞好了，拉到。我你来拍。所以这个角度。进去了吗？很可以耶。有没有？不会是车主，还是你了解这台车？不是他，不懂他左弯的。你们别倒了，看，好累哦。你不觉得很累吗？这是我太胖，体力不好。我很头这样挡住，我都不知道有没有拍到。有啊，应该是有吧。没有就算了，叫观众自己。自己想象，自己想象一下。我们换上去了。太累了。走回去。走回去。那这怎么走回去啊？合上去了。我，好了。螺丝。可是我不知道螺丝要锁在哪。你知道，在哪？看哪里有洞，走哪里。我摸不到洞啊！这个头发哦，真的很碍事。大概知道了。好，那你刚刚那个角度就很好了。不行，我拿不到螺丝。拍到你，我还是得躺下去，还是要躺下去，我累了。那个灯挡到了，这，灯要移一下，我这个拍不清楚啊。这样吗？好。这个洞，我把它锁起来。我们看一下我们车主躺在这样啊。直接躺着哦，多帅的、啊！这只手走开，好，你这样才拍得到，这样我们才拍得到。你只能单手来锁哈、哦，练习一下。板子哈，就直接扣上去哈。啊，然后这个记得，这次这个记得要接，要接好，接回去。哎，阿总没灯了。啊，那下面，这个要接回去。对，这个要接回去。不然点烟器就两聘的点烟器啊。啊，这个没有研究是什么，先不理它。那个长得好奇怪。就接回去就对了。帮你打包。那知道的观众可以在下面告诉我们那个东西是什么东西。行李箱的灯啊！啊，对啦，灯啊，灯啊，啊，灯做成这样是怎样？害我不知道它什么东西。脚底下的灯啊。嗯。那是。然后这个接头。右脚是。那个接头要先接回去啊。这要先卡，卡好。这样吗？这样上去的。嗯，对。这样上去。接头先接回去。接头。这个接头要记得。哎，两片的，放呆啊。
那我之前就找不到，在查这边为什么没有电，然后一直查到保险丝盒去，就是没插是不是？没错，然后这边要往后卡。那我跟你换好不好？好，我跟你换一下好了。失败。我打过。OK， 那我们现在接力换手了哈。我感觉这是有点软，就先拔掉。插错洞是？不对呢，这边没有那个呢。是这样是不是？对啊。哦，看这角度也太刁钻了。刚刚角度还是打九十度的，我还瞧过了，可以吗？这个怎么可以？进不去吗？哦有，那个它有点凸出来了，可以吗？拆掉再看，这样，卡准要对哦。那个银色可以帮我往内推一点吗？好，感谢。别客气。好嘞，接下来两颗螺母。接下来就剩两颗螺母哈，这两颗。来，这个光是不是要再打一下？好，这里。警察就来了，然后说：“各位好，欺负专业，现在被抓了。哦”有没有人要来警察局保我们？对，找观众到警察局要保我们。然后开始直播这样。差点进到那个洞。为了频道，半夜十二点了，冒着被警察抓的风险。好，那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欢迎拜托在下面按赞、订阅、留言、加分享，记得什么？开启小铃铛啊！好，是不是这样就结束了啊？结束，我发动看看，发动看看。